大家好，我是小庄，我是大杨。今天我们继续来读一个新的成语故事。好，那开始吧。好的，我今天读的是防微杜渐，什么意思呀，老公？我一听我都不知道。他说是在错误或坏事刚露出苗头的时候，就加以制止。不使其发展，是吧？不使其发展。在错误或者坏事刚露出苗头的时候，露出不是露出这块，是露出。露出苗头，苗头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在土里刚刚生长出来的一个小小的植物。中文里管这种东西叫做苗，比如说树苗，比如说菜苗。所以这个苗头就是刚出来，刚长出来。它这里就是在形容说错误或坏事刚露出苗头。就是错误或坏事刚生长出来，有一种比喻的意思。用植物的这个字有两个音是吧？露和漏是吧？对，有露和漏。我有的时候我听的是露出笑容，露出笑脸那种。如果咱们不太确定的话呢，我在这里也不能很详细的跟你说到底哪种情况是漏，哪种情况是露，因为我只能大概的说出来。比如说露水，在形容早上外面的植物上有一层水的时候，会说露水。24节气会说白露。但是平常什么东西露出来了，那这个东西是读漏。但如果咱们想很好的去知道它到底什么样的规则，咱可以去查字典。那防微杜渐这个成语在生活中常用吗？防微杜渐还是比刚才的一曝十寒更常用一些。在很多的影视剧当中，防微杜渐也是口头语也会说。但是生活中如果两个人在聊天说你要防微杜渐呀，好像不是特别常用。好，那么我开始读了啊。东汉时期有个人叫丁弘，他在父亲战死疆场后承袭了父亲的官职。疆场，古代的疆场就是战场。承袭呢？承袭就是古代有一个词叫做子承父业。承呢就是继承。袭呢就是从上往下这么沿袭下来，沿下来。承袭的意思就是父亲，你的父亲是在战场上战死的。那么你的儿子理应获得父亲现在有的官职。这也是一种奖励，或者说一种保障。继续为国家效力，丁弘颇有学问，尤其对经书很有研究，并且和父亲一样尽忠职守。和帝即位后，窦太后掌权。窦就是一个姓。姓窦。他的哥哥窦宪官居大将军。官居就是你的官做到了哪里，居就是平常咱们叫做居住嘛。官居就是你的官居住到哪里，那么就是你的官做到了什么位置。他的哥哥窦宪官居大将军，窦家另外几个兄弟都在朝中当大官，朝廷的军政大权都落在了窦氏家族手中。军政大权就是军事加政治。这种极不正常的现象引起了很多大臣的忧虑，他们担心万一窦氏家族发动政变，汉室的江山就岌岌可危了。岌岌可危是另一个成语，意思就是快要危险了。但慑于窦家的权势。慑于，这个慑是害怕的意思。但我害怕于，我恐惧于窦家的权力和势力。他家的权力也大，他家的势头人数也多。大臣们也只是
敢怒而不敢言。敢怒而不敢言，就是我只能心里发怒，但是我不敢说呀。丁弘也早就看不惯窦太后的所作所为了，他决心找机会向皇帝进言，为国家除掉这个隐患。隐患字面意思就是隐的，患就是说在现代的汉语当中，患比如说你去医院，那么你就是一个患者，你是有一些比如说毛病啊问题呀，叫做患。那么隐患呢，就是隐藏的这个毛病，除掉这个隐患，就是这个事儿绝对是未来的一个隐藏的毛病，我们现在想在它真正发病之前把它除掉。机会终于来了，有一天天上出现了日食，人们认为这是极凶险的兆头。兆头是什么？兆头就是一个开始，就跟刚才的苗头你可以结合起来去理解。兆头就是一个事情发展出给你一点点的这个比如说这个东西像日食，那么它就是发生了一件事情。那么这件事情在一些别的事情之前，那大家会认为这件事是别的事情的一个开始。而大家说兆头就有好兆头和坏兆头。比如说突然发生日食了，那大家就会觉得这是一个坏兆头啊。为什么会有日食呢？是不是会有什么不好的事发生呢？所以大家认为这是一个凶险的兆头。丁弘趁机向皇帝进言，涓涓细流，涓涓细流就是一点一点的水流，小小的，但是一直在流。涓涓细流虽然微不足道，但天长日久也会毁坏山崖和岩石。刚刚萌发的嫩芽经过长期生长也会变成参天大树。这些都说明一个道理，事物都是由小而大，由浅入深，循序渐进的。这3个词能理解吗？我有点不理解那个循序渐进是吧？其实他们3个的意思是差不多的。由小事情由小开始往大了做，由浅的事情或者说学习由浅发展到很深。循序渐进呢，就是你遵循一个规则，遵循一个道理，渐进就是慢慢的往前进。对。但人们常常忽略了那些细碎的小事，结果留下了巨大的隐患。就拿大将军窦宪来说吧，他仗着有窦太后撑腰。我暂停一下啊，他说的意思就是他的意思就是刚才我说了，所有的事情都是这么由小到大，由浅入深，循序渐进的。他想表达的就是很多事都是从小小开始的，或者有很多小小的组成的。所以他为什么刚才说涓涓细流？然后他说就拿大将军来说吧，他仗着有窦太后撑腰。撑腰就是现在汉语中常见的一个词。本来它是用手撑腰一个动词，但是呢它形容的是背后有人帮你，有人挺住你。目中无人，专横跋扈。专横跋扈就是我觉得我很厉害，因为我有背景，因为我有一些势力。我现在就像这个故事说的，我是大将军，我的姐姐是窦太后，我就可以什么都做，什么都不管，谁也不放在眼里。连陛下您也不放在眼里。对了，下一句就是连陛下您不得。这不正是朝廷的隐患吗？丁弘本以为这些话多少会令皇上生气，没想到皇上却没有生气。原来他也早就对窦宪心怀不满了，只是一直没找到合适的机会除掉他。
此时丁红的一番话正合自己心意，于是他很快就找个借口革了窦宪的官职。革了窦宪的官职，这个能理解吗？就是把他免了。对对，有一个词叫做革职，革职就是免掉他的职位。他现在相当于炒鱿鱼了，对，就是炒鱿鱼，只不过他把革和职中间加了一些词，革了什么什么的职，其实就是革职的变体。收缴他的官印，并将他处以死刑，窦家的势力从此便衰败了。这个故事大概什么意思？就是防微杜渐的意思，就是从很细小的事情就应该注意到这个事以后会不会变成一个隐患、麻烦的事，那么就要在它变成之前去处理它。这个不一定形容的全是坏事。有可能你在做一件事情之前，或者你要去哪里，我可以给你一个忠告，比如说长辈对小辈有一个忠告，你要防微杜渐呀。你在人生当中做事的时候，不要忽略那些小的事情啊，即使现在没有什么隐患，但是你也要时刻注意隐患。或者说像这个故事当中，隐患已经开始冒出来了，有了苗头了。那么你也要注意怎么把这个苗头按下去。真正成为微就是微小，防微防住微小的，杜就是杜绝，杜绝就是不要，不能发生，杜绝渐渐的，防微杜渐，渐就是一个渐渐的过程，慢慢的。好，那咱们这一期也结束了，大家再见。再见。